歼20未來也要上航母了。最近，央視報道了國防科技大學超導電動磁懸浮推進實驗中，成功在2秒之內將噸級重的實驗車加速到700公里每小時的喜訊。這個速度是什麼水平？已經是刷新全球同類型平台記錄的速度了。不過，在國人為新成就感到高興的時候，有眼尖的網友發現了一個亮點。在央視報道的畫面中，赫然出現了殲20的身影。難道說殲20也要上艦了嗎？大家好，歡迎來到星球熱點，國際大事從不缺席，輿論場中抽絲剝繭，聚焦獨家中國資訊。點讚、訂閱加小鈴鐺，帶你用不一樣的視角讀懂中國故事。2025年12月下旬，中國科技圈接連炸響2顆驚雷，直接讓全球目光聚焦到了中國的磁懸浮技術上。25日，國防科技大學團隊宣布實現噸級載荷2秒加速至700公里每時，剛把全球紀錄刷新一遍。隔天26日，武漢東湖實驗室就緊接着官宣，用5.3秒把1110公里的高鐵模型車推到800公里每小時。半年內第3次打破同類型世界紀錄，24小時之內時速從700到800，連續2次捅破全球磁懸浮推進速度的天花板。這波中國速度讓不少外媒直呼看不懂，但比起破紀錄本身，更讓網友興奮的是央視報道裡的一個細節：國防科大的磁懸浮實驗畫面中，赫然出現了殲20的模型。這一下，評論區直接熱鬧起來。有網友感慨道：“原來磁懸浮技術猛踩油門搞研發，不只是為了讓我們坐上更快的高鐵，難道是在為殲20上艦彈射鋪路？畢竟科研實驗選模型向來嚴謹，尤其是官媒公開的畫面，絕不會隨便找個模型湊數。那這波技術突破，究竟是不是在為彈射殲20做準備？”在回答這個問題之前，小編先來說說這2天刷屏的磁懸浮技術突破到底有多硬核。很多人可能覺得，不就是跑更快了嗎？其實不然，這2個記錄的背後是2套技術路徑的並行領跑，而且每一套都瞄準了不同的實用場景，研發進度快得超出想象。國防科大走的是超導電動磁懸浮路線，團隊花了10年時間，才攻克了高場超導磁體、瞬態大功率儲能這些核心難題。這次實驗在400米的實驗線上完成，不僅能把噸級載荷加速到700公里每時，還能安全停車。最驚豔的就是2秒加速這個指標。要知道，普通家用車從0到100公里加速大概要10秒。這個磁懸浮系統只用1/5的時間就能把噸級重物推到民航客機的起飛速度。這種短距離爆發出力的能力可不是用來炫技的。團隊早就透露，這項技術能助力航天發射，相當於用航母電磁彈射的思路給火箭助力，讓航天器在地面不開發動機，靠電磁系統彈射上天，能減少30%以上的燃料消耗，大大降低發射成本。而這種精準可控的電磁爆發能力和航母彈射艦載機的核心需求本質上是相通的。再看東湖實驗室的突破，走的是永磁電動懸浮加電磁推進的組合全路線，研發進度更是迅猛。今年6月，他們把1030公斤的實驗車跑到650公里每小時，7月就提升到700公里每小時，11月直接衝刺到800公里每小時。後續1個月裡還驗證了速度控制精度、高速懸浮穩定性等關鍵指標，把技術可靠性拉滿。更厲害的是，他們的1公里測試線，別的國家要達到類似速度，得建幾十公里的測試軌道，而東湖實驗室在1公里內就能實現，甚至在300米處，測試車的軌跡都看不清，只能看到黑影一閃而過，專業相機拍出來都只剩殘影。這種短軌道高速度的特性，不僅能降低未來高速磁懸浮線路的建造成本，它核心的電磁推進技術同樣能為重型裝備的高速移動提供思路。那問題就來了，這些技術看着都是為交通和航天準備的，怎麼就和殲20扯上關係了呢？大家可能不知道，磁懸浮的加速和航母的電磁彈射本質上都是靠電磁力實現精準可控的爆發力，屬於師出同門的技術體系。
國防科大這次實驗，噸級載荷2秒加速到700公里每小時，最快秒速近200米，而戰鬥機起飛離開地面時，秒速60米左右就足夠了。也就是說，這套系統的推力和加速能力完全能滿足甚至超越重型艦載機的彈射需求。現在，央視把殲20模型放到實驗中，很難不讓人聯想到是在驗證重型隱身戰機適配電磁彈射的可能性。再結合當前航母發展的進度來看，這個猜測就更有依據了。大家都知道，福建艦已經安裝了3條電磁彈射軌道系統，能彈射殲35隱身艦載機、殲15T 重型戰鬥機和空警600預警機。其中，殲15T 的滿載起飛重量大概32.5噸，而殲20滿油滿載狀態下約37噸，兩者差距不算大。有消息稱，福建艦的電磁彈射系統理論上能彈射40噸級的重型戰機，所以殲20如果要上艦，福建艦的彈射系統理論上是能支撐的，只是可能不如前3款艦載機那麼絲滑。更關鍵的是，外界早就有消息稱，中國正在建造004型核動力航母。日本防衛省的衛星照片顯示，大連造船廠的004型航母已經完成了電磁彈射器的安裝布局。這款航母被認為是比福建艦更大型的航母，滿載排水量可能達到12萬噸，超越美國現役的福特級航母。而004型憑借核動力優勢，供電和彈射功率只會比福建艦更強，完全有能力為殲20這樣的重型隱身戰機搭建更合適的平台。這時又有人會問，福建艦已經有殲35了，為什麼還要費勁讓殲20上艦？答案其實藏在作戰效能和航母發展規劃裡。首先，殲20的重型優勢是殲35無法替代的。陸基版殲20的作戰半徑超2000公里，艦載版依靠彈射，航程也不會差太多。而且殲20的載彈量更大，能掛載更大型的遠程導彈。一旦殲20上艦，航母的打擊圈相比殲35往外擴幾百公里，相當於直接給航母增加了數百公里的打擊和防禦範圍，遠洋作戰能力會大幅提升。其次，未來12萬噸級的004型核動力航母大概率會追求全面隱身化作戰能力。現在福建艦因為有殲15T，還無法實現全隱身艦載機編隊。如果殲20能上艦，再搭配殲35形成重型戰機的高低搭配，加上無人機協同，就能在遠洋對抗中佔據優勢，正好補上全隱身編隊的短板。從這個角度看，磁懸浮技術的快速突破，其實是在為整個電磁推進技術體系積累經驗，提升性能。現在把殲20模型納入實驗，很可能是在提前驗證相關技術對重型隱身戰機的適配性，為004型航母的艦載機方案鋪路。畢竟，大國的科技研發從來都是一技多能的布局，一項核心技術的突破，往往能帶動多個領域的進步。再回頭看中國磁懸浮技術的研發進度，從2021年青島下線全球首套時速600公里高速磁浮交通系統，到如今半年內3次刷新紀錄，從700公里每時衝到800公里每時，背後是10餘年的技術沉澱。而且這種進步不只是速度競賽，更注重實用性。國防科大的技術適合航天、重型運輸，東湖實驗室的技術適合低成本建高速線路，兩套路徑覆蓋不同需求，形成雙輪驅動的優勢。更關鍵的是，中國科研團隊還懂得開放共享。東湖實驗室的1公里測試線建成後，會成為開放平台，接納其他科研機構開展相關試驗。國防科大的技術也在為真空管道磁懸浮交通提供方案，未來結合真空管道減少空氣阻力，速度甚至能突破1000公里每時。這種布局思路讓中國從技術突破者逐漸變成行業引領者。說了這麼多，我們再回到最初的問題：高速磁浮研發進度拉滿，是不是為了彈射殲20？現在來看，答案更像是相互賦能、同步推進。磁懸浮技術的突破，為重型戰機的電磁彈射提供了更成熟的技術支撐，而殲20上艦的需求，又會反過來推動電磁推進技術向更高性能、更高可靠性發展。這種良性互動，正是大國國防科技的底氣所在。
放在10年前，全球磁悬浮技術的主角還是日本和德國。日本的 L20 系列磁懸浮雖然能跑到603公里每小時，但需要40多公里的測試軌道。德國的磁懸浮線路主要用於短途機場接駁，速度和應用場景都有限。而現時，中國不僅在速度上超越，更在實用性和技術延展性上實現突破，甚至把技術和國防需求緊密結合起來。或許用不了多久，我們既能坐上800公里每小時的磁懸浮列車，體驗北京到上海2小時直達的便捷，也能看到搭載殲20的004型核動力航母馳騁遠洋，看到電磁彈射的火箭直衝雲霄。而這一切的起點都離不開如今這些刷新世界紀錄的中國速度。好了，今天的內容到這裡就結束了。如果你喜歡小編的影片，還請大家多多點讚轉發，讓更多的人一起見證中國進步。關注我的頻道，這樣既能回顧往期視頻，又不會錯過之後的精彩內容。那我們下期節目不見不散。